水和冰糖一起炒，炒至枣红冒泡泡，倒入开水炒红色就做好了。锅里加葱姜、芝士、鸡爪、鹌鹑蛋、没有孔的莲藕，两勺糖色汁、盐、干辣椒、老抽、黄豆酱，一包卤料包，半罐啤酒和适量清水，扣盖按煮饭键。这样做的卤味超级好吃，连骨头都不放过。